今天呢，咱们来聊一聊这个贝斯桌面版的100瓦的氮化镓充电器插线板，叫 Gallium Nitro 3 Pro Desktop Power Strip。那它的这个 USB-C 口啊，就可以最大输出20伏5万的能力，它就可以直接给我们的笔记本电脑进行供电了。那之所以买这个插座呢，是因为上期我做了一个就是65瓦的那个桌面版的氮化镓充电器的插座。当时有朋友就留言说，那个你说到这些痛点，实际上贝斯在后面的产品里面已经解决了。他就举了这个例子，比如说100瓦的，那一看我还一开始还不知道，贝斯居然还有一个100瓦的一个版本，那咱们就毫不犹豫，马上就是下单购买。然后就是现在刚刚拿到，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这个喜悦。同时，我们也认真研究一下这个100瓦的氮化镓的这个充电插座，它在设计上到底有哪些别出心裁的地方。从它这个设计语言上，应该说和65瓦氮化镓呢，并没有什么本质的区别。甚至它那个包装甚至都是一模一样的。那这侧面这个卖点的介绍基本上和原来也是一样的，比如体积小啊，比如说用氮化镓啊，100瓦的4口快充，这4口可以同时供电，这4口同时工作的时候可以跑到95瓦的这个峰值功率，它是 AC、DC 交流直流一体，然后具有安全保护门，同时还具有这个加粗电源线芯，这个就是满足这个新国标的这个标准。然后它的整个的输入是100到240伏的50赫兹、60赫兹，那么2.5万 max。那么这个能力在这个全球各个地方都可以用，因为从100到240基本上覆盖了全球绝大部分的这个交流供电的这个水准了。那么它接下来它这个整个直流供电的那个详细的参数列表啊，这个就很有意思了。这个插线板当我们只用一个 C 口的时候，它可以跑到20伏5安，也就是100瓦的输出能力。单跑一个 USB 口的时候，可以跑到60瓦，20伏3安。如果是 C1、C2 同时输出的话，那是65加30，或者是30加65的方案，那是95瓦，那就任意一个可以作为65瓦的一个氮化镓快充。USB 同时去使用的时候，那就只能达到15瓦的这个能力了。那如果你用一个 C 加一个 A， 那么它同样可以获得65加30的能力，那就是 C 口可以输出65，而 A 口输出30。那如果是 C1、C2 加一个 USB 的时候，那它的这个现在的使用的方式呢，就变成了60加20加18，就达到了一个98瓦的这个分配的策略。如果是 C1、C2、USB 1、USB 2同时加满的时候，那就是95瓦。所以大家看整个的这个插线板的运用啊，还是很有技巧的，而且它这个供电策略呢，会比那个65瓦的要合理的很多，因为它的整体的总功耗、它的总功率会变大嘛。咱们讲了这么多啊，还没看到这个插线板的庐山真面目啊，就在这里，已经拆开了。这插线板的这个真实的样子，它的这个尺寸你会发现它明显的会比那个65瓦那个呀要长了不少，因为它的功耗啊功率变大了。与65瓦的不同，它的 AC 口是开两侧的，这一侧一个，这一侧一个，顶部呢并没有开 AC 口。其实我个人建议，如果顶部还有一个双口的 AC 的话，那这个会更完美。那么左右两侧呢都是新国标的这个标准插座，是带这个双口的 AC 加3口或0D 的一个或0D 这样的一个配置的。那么整体的外观呢也是这个哑光材质的，带这个贝斯的标志。那么这一侧色口因为是100瓦的功率嘛，所以它全部都配成了这个橙色，也就是所有的口都是支持快速充电的，你用任何一个口都可以跑快充。那你用组合的方式 C1、C2 加上一个 A， 这个时候能达98。如果单用一个 C 就是100瓦，所以这是它正面的一个基本的配置。如果插电的时候，那么这个灯也是会有一个微光亮起，就是告诉你当前已经通电了。那关于这个充电协议的测试呢，咱们这里就不再给大家详细测了，因为整个的这个配置应该说在100瓦的这种插座里面，应该说已经配到头了。那它对于充电协议的快充协议的支持呢，大家可以去参考充电头网这个测试，咱们就不再赘述了。除此之外呢，这个包装里面同样还给了一个USB C 到 C 的这个充电线，这个充电线呢可以跑到这个20伏5安的，跑满100瓦没有问题。因为贝斯的很多的插座充电的产品都会配这么一个 C 到 C 的线，这个线虽然不长，有1米的长度，但是它这个充电的时候能够跑满20伏5安，应该说质量还是不错的。除此之外就是一个说明书了。那么这个说明书核心内容刚才咱们讲的基本上差不多，就是在这上面它的一些基本的配置，到底哪个是 C1、C2， 哪个是 AC， 这咱们都已经讲过了。最核心的还是这个整个的充电参数的配比，你应该在什么情况下能够跑满这个插线板的一个最高功率。那除此之外呢，你还可以同时有给到2路 AC 进行供电，为你的用电设备呢提供源源不断的这个充电的能量。所以呢，整个100瓦设计成这个样子呢，非常的紧凑。
大家可以相比之下去看之前那个氮化镓120瓦的这个充电头。那么120瓦充电头整体加起来，甚至是要比这个100瓦的插线板可能还要更厚的。那么这个插线板可能会成为我旅行当中必备的一个插线板，因为用了它之后，我的笔记本电脑、我的数码相机、各式各样的设备，包括我的一些比较特殊的这种 AC 的这种运电设备，那么2台一次性的全部都解决了。所以呢，这个带起来也是非常方便的。唯一美中不足就是这个100瓦，虽然说价格比那个65瓦可能是基本上达到翻倍的价格，但是它并没有给出一个比较理想的这个收纳包，就导致这个东西在长期用的时候，它表面一定会是伤痕累累的。但这个没关系啊，这个只要它可靠，只要它这个抗造，那么对我们来说，就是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比较硬核的数码配件。当然，它在显著位置同样也标出了这个100瓦的这个标志。那这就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关于这个贝斯的100瓦的氮化镓充电插线板的一个全部介绍了。那么实际上还是因为有朋友去提醒我，因为之前我这调研确实不太充分嘛，没有想到贝森还有这么一个100瓦的存在。当然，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千万不要忘了点赞、转发3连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